其实今天早上起来就后悔了。你刚刚讲到有很多遗憾，要做这个决定已经讲得不容易，你自己是不是有经过一段的挣扎期？挣扎期从2016年就在想法，那当然也非常感谢中信球团一直给我肯定，和有这么好的条件让我能够继续打球。那后悔，其实今天早上起来就后悔了。那就是我觉得时间时候到了，应该自己也不想，希望能够留给更多球迷有好的回忆的。我想大家应该都有同样的心情吧。那我也觉得，希望自己能够在自己的领域上能够多传承一些东西给他们啊，也希望他们能够往后呢。